美国的对顶关税暂停到7月初9，时间就要到咯。最近嘛，陆续甲几个国家达成着协议，像甲越南已经讲好势，进口的商品要扣20%，为着要防止生产地，所以转口的货物提升到40%。 世界有名的运动品牌伫咧越南的生产线独家报道，业者产品抢红，互供应商订单接袂离，生产线无用次次，员工拢无用甲变贵。美国越南关税明朗化，互各界发现对当地的制造业有啥物重大影响？所有的品牌会不会接受这样的一个 percentage 哈？这个就看每一个品牌的那个成本的一个跟订单规划了。根据川普伫咧社群公布的协议条件，越南进口商品扣20%的关税，而且为着防止中国生产地转运货物的关税提升到40%。有大商讲达成业绩，互产业更加有竞争力。 甲电话摩打送去了到运送带，规条生线开始震动，生产做到到出货一条龙。电风大厂大新深经越南真侪年，了解当地市场。业者嘛讲到，这一边的谈判对家己产业的影响。对我未来年底的阶段是非常重大的一个利多啦。 越南进步甲真紧，正做全球制造业的港口。这几年真侪大商拢去到越南设厂，做汽机车零组件的开发工业幕府。 机械厂当伫咧甲奥多麦零件拍电区，开发工业越南厂主要的业务是伫咧替台湾母公司代工，含产品外销到东协。其实关税谈判结果出来，厂区总经理讲无伤大影响，不过当时家己观察到和美国有生意往来厂商都受到真侪影响。做橡胶的，它可能主要客户都是欧美那个部分，那最近的一个生产就不好。 根据了解，大部分伫咧越南的台商，拢还阁伫咧看时势。等待主要竞争者，亲像中国、印尼、印度等国家的谈判结果确定，才能够做进一步的商业布局。目前美国、越南协定的项目，拢还阁等待官方后续的宣布。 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